香港大学学生会法律学会昨日举行为政坛的分与合论坛，结果成为播读平台。青年新政召集人梁仲恒及香港民族党召集人陈浩天在论坛中不但否认自己是中国人，更声言要以与文明对立的方式争取港独、港要、武装自卫、对抗威权云云。不少市民对两人的言论极为不满，批评他们无视祖国的发展，一味唱衰内地。政界人士则强调，对这种无视香港整体利益、撕裂社会的言论必须予以严正反驳和强烈谴责。是次论坛邀请了民主党前主席刘慧卿、香港本土立法会议员毛孟静、新民主同盟范国威、梁仲恒及陈浩天担任讲者。陈浩天一开口就否认自己是中国人，声称香港正遭受中国的殖民统治，要对抗殖民政府。香港市民不能再追求和平、理性、非暴力，而是要全民武装自卫来达至暴力抗争。梁仲恒附和称，一国两制已经失败，泛民追求的在一国两制框架下争取民主普选的理想只是痴人说梦，更声言要以与文明对立的方式争取港独，又拒绝今届特区政府修补社会撕裂的诚意，声称完全看不到有和解的可能。两人在大庭广众之下暴力言论，连刘慧卿都看不过眼，他称自己为香港争取民主30多年，但一直都有一个原则和底线，就是在一国两制框架下非暴力地争取民主，并告诫梁陈两人要正视香港处于一国两制框架下的现实。你们今日的生活以及能在此大胆发表言论，就是一国两制赋予的山引号。不过陈浩天不依不挠，继续唱衰一国两制，声言全力争取港独，一直高举所谓反赤化，不断抹黑内地的范国威，竟也要求陈浩天认清一国两制的现实。然而当对方反揭支不支持香港进行独立公投时，范国威回避问题，指称表态不等于问题得到解决，自己反对表态政治等等。陈浩天继续逼范表态，范最终无奈称双方意见分歧很正常，但希望对方能通过对话和讨论以理服人，而不是逼人政治表态，对持反对意见的人穷追猛打。这种现象多年来一直在我们身边发生。山引号，反对派在论坛上丑态不露，有市民强烈不满，他表示香港是从中国母体中孕育出来的，香港和内地的关系如同母子，港独如同子是母，是大逆不道的所为。有内地旅客非常不满他们无视祖国的发展，一味唱衰内地的言论和行为。他指出反对派要争取回内地多走走，多看看，了解真正的国情，不要只看网上对内地的偏颇失实报道，然后以此作为对内地的认知，这样只会对内地产生更多偏见，内地与香港人民的心理距离就会变得更远。民建联立法会议员柯创盛在接受香港文汇报访问时批评，反对派的煽动性言论完全违背香港基本法和整体利益，唯恐天下不乱，也违背社会大多数人期望恢复和谐稳定的意愿，只会引致社会更加撕裂，必须予以严正反驳和谴责。他强调，香港回归祖国以来，一国两制和香港基本法的实践获得举世公认的成功，多个国际评级机构均把香港评为世界最繁华和人权保障最好的地方之一，所以大家都应当坚决维护。